欢迎您收听由花溪小说和星星文化共同出品的精品有声书《翻车后，嫡女气运逆天》，作者金密，第137集。慕容音扑哧一声就笑出了声音，白行简涨红了脸，举起了手，所有的不满都卡在了喉咙里面，想说的说不出来。那你为什么要跟我们一起走？既然这样，又何必出现？燕九君下意识地开口询问，一句话让白行简与慕容音齐齐地看向他。周围都安静无比，燕九君自然也是明白他们心中的诧异，连忙咳嗽2声，开口说道：我就是想问问，没别的意思，我也只是累了罢了。孙云鹤此时开了口：更何况我欠他一条命，在火海之中救了我。他说这句话的时候，目不转睛地看着莫唐，眼中的感激不是假的。燕九君没有任何的言语，看着孙云鹤的话，总觉得有些奇怪，可到底是哪里不对劲，又说不上来。神医若是真的愿意跟我们一起走，那的确是求之不得的事情。莫唐此时缓缓地说着：我既然欠你的，就要还回去。我最受不了的就是欠别人的人情。孙云鹤说着，快步地向着他走了过去。白行简扯了扯嘴角，也紧随其后。燕九君越听越不对劲儿，眼看着孙云鹤走到了莫唐的身边后，这就吓出了一身的冷汗。这意思不就是要帮助莫唐治疗眼睛吗？这人没死不说，居然眼睛也要治好了，这绝对不行。若是被广平王知道，自己怕是要吃不了兜着走了。燕将军的脸色好像有些难看呢，这是怎么了？慕容音此时开了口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故意的，非要让所有人的视线都集中在他的身上。瞬间，众人齐齐地看着燕九君，连叶海也是一样。他心中早已将慕容音咒骂了100遍，此时也只能勉强地挤出一个微笑，低声道：没什么，不过就是有些担心。百沙城现在危险无比，我不确定多一个人会不会能照顾得到。这点你放心，百沙城内我有地方去，只要到了那里，你们想去哪里就去哪里，我在那地方等你们就好。孙云鹤笑着说着，钻进了马车之内。事不宜迟，也别耽误太长时间，我送你们去渡口，只是以前答应你们陪你们渡过泗水，恐怕不行了。不夜城现在离不开我，我已经通知了所有师傅的弟子，不日就回到不夜城。如此，有劳了。莫唐说着，也与慕容音一起进了马车之内。众人告别后，坐上马车去了渡口。慕容音转身看着不夜城的方向，在上船的最后1秒，叹息了一口气，走了上去。他的举动也让众人好奇地看着他。燕九君困惑，却没有说话，反倒是莫唐心情格外的不错，开口询问：嫣儿怎么叹气了？城主的死只怕是一个开端，这不夜城以后会成为什么样子，可真是不好说呀。慕容音缓缓地说着，看了船夫一眼，船夫瞬间低下了头，不再犹豫，赶忙地动了起来。见状，慕容音这才收回了视线，看着莫唐赞同地点头。的确如此，但是这些事情是不夜城自己的事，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去百沙城，那里的事情先解决之后，才能再说其他。莫唐说到这里停顿了一下，笑着说：不知道燕将军觉得如何？什么？燕九君的心思全然没有在他们2个人的对话上面，此时突然问到了自己，他实在有些茫然与错愕。莫唐闻言挑眉：看样子燕将军刚才没有听到我们在谈论什么了。殿下。燕九君正要解释，莫唐连忙地抬起手制止了他。无妨，我也只是随口一问罢了，
不过我倒是好奇，燕将军在想些什么呀？燕九军微愣，下意识地看了眼慕容音，给他几百个胆子，现在也不敢说自己在想着慕容音当初为什么要救了落水的自己，他只能开口胡乱编了一个理由。我在想，百沙城内危机四伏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燕将军还真是未雨绸缪。莫唐当然不相信他的话，应该说在场的众人都不相信。慕容音甚至听到他说完后，夸张地打了一个哈欠。啊，相公，我进船内休息一会儿，这些天呀，还是劳累呀。说罢，他直接钻进了船内。莫唐只是轻勾唇角，默认了他的做法。白行简与孙云鹤一看事情不对，也纷纷说有事情，离开了原地。不到片刻的功夫，这整个甲板上就只剩下了燕九军与莫唐站在那里。殿下，我……燕九军也想找个借口离开，还没等说完，就被莫唐看穿了心思。燕将军可有什么急事？若是没什么事情的话，就陪我在这里聊一聊吧。当今太子这么说，燕九军即便是再想走，也不可能当众跟他撕破脸皮。当然没有什么急事，殿下请说。燕九军的回答，莫唐当然十分的清楚，没有丝毫的惊讶与错愕。即将要到百沙城，等到时候敌人在暗，我们在明，燕将军不要选错了位置才好。莫唐的话音刚落，燕九军身子一顿，错愕地抬起了头，难以置信地看向了他。这个莫唐什么意思啊？殿下，您说什么？我没明白。燕九军决定装傻，莫唐自然也是心知肚明，微微地勾起唇角，对燕九军的反应也没有多做任何的表示。没什么，既然燕将军听到了，我就不想再重复什么了。孙云鹤对我来说有多重要，燕将军也应该非常清楚。殿下的意思是让我好好的保护他。燕九军目不转睛地看着莫唐，不想放过他任何细微的表情。莫唐此时嘴角的笑意越来越明显。将军觉得是，那就是。只是我希望将军在百沙城内做事情要小心谨慎，行差踏错，万丈深渊。莫唐说罢，转身缓慢地向着船内走去，他的脚步声非常大，也是故意让里面的慕容音听到的。果不其然，不一会儿，慕容音走出来，握住了他的手，二人回到了房间里面。燕九军就站在船头，翻来覆去地想着莫唐刚才所说的事情，脸色非常的难看。这男人居然在警告自己，他有什么本事，什么资本来警告自己？这个莫唐真以为叫了他一声太子，就真的把自己当作是一人之下了吗？别忘记，他的上面还有一位广平王呢。燕九军嗤笑一声，拂袖站在那里，脑海中浮现的却是慕容音与莫唐双手交叠在一起的画面。这浓浓的敌意，到底是因为莫唐的警告，还是因为两个人秀恩爱秀到了自己的头上？此时此刻的燕九军居然有些分不清楚了。他心中错愕，竟站在船上发呆，静静地看着远方。泗水，水流湍急，里面暗流涌动，礁石遍地。若是普通船家来了这里，只怕是十有八九要交代这里。幸好叶海给找的人着实厉害，不到半日功夫，隐隐约约的可以看到远处的城墙。几位，前面就是百沙城了，只是我只能把几位送到这里靠岸。什么？这么远？怕是今天晚上要露宿在树林里面。燕九军警觉地看着周围，不理解这船家为什么要着急离开。是的，没办法，实不相瞒，我们不夜城跟百沙城老死不相往来。若是真的看到了我的船，只怕几位是走不了了，还不如步行进去，这样
活下来的几率会大得多。船家也不敢说假话，他神色凝重的样子让刚走出来的慕容英看得清清楚楚。燕九军根本就不想听这些，若是真的，他又何必来送？再晚一点，树林之中过夜实在是太危险了。这就按照你说的办吧，靠岸吧。慕容英直接打断了燕九军的话。你什么意思？怎么能这么轻而易举地下结论？知道不知道天黑在树林之中有多么危险？我当然知道，也知道船家冒了多大的危险来送我们。燕九军，麻烦你睁开眼睛好好的看看。欢迎您收听由花溪小说和星星文化共同出品的精品有声书《翻车后嫡女气运逆天》，作者金密，第138集。慕容英的声声呵斥让燕九军的眉头紧锁，想要去说些什么，可看着慕容英的眼神坚定，他此时也只能将所有的话都生生地憋了回去，最后只说了一句：你要是这么决定，我也没什么可说的。若是真的出现什么危险，别说我没有提前提醒你们。燕九军说着转身拂袖就要离开，一旁的莫唐开了口：燕将军。他的这一声称呼让燕九军顿时一愣，紧紧地抿着唇，没有任何的言语，心知这是莫唐在警告自己，说话要注意分寸。我现在靠岸，你们趁着现在赶快离开吧。船夫见莫唐已经拍板，不由分说的已经向着岸边靠了过去。慕容英与莫唐站在一起，燕九军已经不再多说什么了，只是看到慕容英挑衅的眼神，心中怒火中烧。这女人到底知不知道这树林里面都有些什么？到时候吃苦受伤，可别埋怨自己。他要好好的让这两个不懂得人间疾苦的人尝一尝苦头。想到这里，燕九军的脸色缓和了不少，负手而立，站在那里，眼神明亮地看着前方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船靠了岸，夕阳西下，周围晕染成了一片金黄色，似水犹如金色的匹练，让人看着如痴如醉。只是这美景对船家来说不是惊讶，不是迷恋，而是越发的警觉，甚至在他们稳稳地上了岸之后，赶快地撑着船逆流而上，好像跑晚了一点就会有生命危险。慕容英看着船家焦急的模样，也是十分的惊讶。这船家这么吓人的吗？真是。白行简总觉得船家难免有一些浮夸，不由自主地摇了摇头。慕容英却开了口：从上船之后到我们下船，他一直都是这样的警觉，你都没有发现吗？真的？白行简倒是没有察觉。燕将军该不会也是一点都没有留意吧？慕容英的言语倒是有些讽刺的意思，让燕九军不由自主地皱起了眉头，神色古怪地看了他一眼。我一直都在陛下的身边，对其他的事情没有慕容夫人你如此细心。燕九军这话分明就是话里有话，慕容英当然也是听得出来的，只是此时他不想多说什么，看着天慢慢的暗了下来，对莫唐开口：夫君，我们走吧，现在天已经暗了下来，多在这里待一会儿就多一分危险。突然慕容英直勾勾地看着前方水面，就连一旁的白星姐都震惊异常，不停地说着：这是……只见泗水水面上已经被夸张地染成了红色，无数的木屑顺着水流流了下来，不远处还有一个浮尸正在水面之上，那人的装束跟刚才帮着他们渡过泗水的船夫一模一样。该不会真的是那个船夫吧？白行简想都没想到脱口而出，
此时在场的众人谁都没有说话，沉默已经是最好的表达。我们快走，只怕上游已经有人走过来了。慕容音立即开口说了出来，仔细地打量着周围，指向了前方。走这边。别走那边，跟我走。燕九军此时开了口，高声地说着，看了一眼慕容音的方向，指向了西北的方向。走这边，你指的路是大路，也许会加快遇到那些人的速度。燕九军走到莫唐的身边，低声道：殿下，我们现在一切都听将军的。慕容音跟燕九军即便是再有分歧，也一定是莫唐拍个决定。得到莫唐的答复后，燕九军眼神明亮，挺胸抬起了头，好似炫耀一样的看了眼慕容音，转身向着小路走去。在他没注意的时候，慕容音悄悄地扔了几个小东西。几人走了没一会儿，天色就已经暗了下来。根据行军的经验，燕九军不想再往前走了。他抬起头，神色凝重地观察着周围的一切。片刻后，低声道：我们就在这里安营扎寨。话音刚落，慕容音却摇摇头：不如再往前走一走吧。天都已经暗了下来，只怕再往前走会非常的危险。可是在这里就不危险了吗？周围已经黑了下来，我们在这里点了篝火，难道不是明显的目标吗？慕容音的回呛让燕九军的脸色越来越难看。慕容夫人，可是若是这么贸然往前走的话，方才你们走的时候没有闻到什么味道吗？慕容音此时轻声地询问着。白行简与孙云鹤互相对视了一眼，轻轻地摇头。燕九军更对他这种神经兮兮的话十分的厌恶，心中不免有些烦躁。你到底要说什么？是米饭的味道。迟迟都没有说话的莫唐突然开了口，让慕容音的眼神明亮，激动地说道：对，就是米饭的味道。什么？燕九军有些难以置信。方才你一直都在留意周围的危险，只依靠你的眼睛和你的经验，却没有留意到味道。的确是有些米饭的香气，但是不知道距离。莫唐从容不迫地说着。慕容音点点头，这也是我为什么要继续往前走的原因。若是找不到这个地方，我们找一个能有遮挡的山洞，也好过临水搭建篝火。慕容音的话让燕九军有些刮目相看。他迟疑的功夫，慕容音已经握住了莫唐的手。我们就往这边走吧，顺着燕将军刚才所指的路往前走。好。莫唐答应了下来，几个人快速地向前走去。没一会儿，燕九军看着远处激动无比，低声道：前面有火光。话音刚落，他又瞬间警觉，眉头紧锁地看着远处。慕容音与莫唐站在原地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将军的意思是让我们向着火光走？莫唐此时突然开口，低声地询问。闻言，他瞬间就明白了莫唐所说的意思到底是什么。这火光也许是陷阱。燕九军毫不犹豫地走过去，似乎是：殿下，我建议就在那火光周围守株待兔，若是真的有什么事情，也能快速的离开，也好比我们在燃起篝火要强得多。燕九军的话说完，莫唐点点头，没有丝毫的犹豫。一切都听将军安排。之前莫唐可从来没有这般快速地说听自己的安排，眼看着要到了白沙城，居然这么奇怪，让燕九军下意识地皱起眉头，但却什么都没有说，只是轻轻地点头，意味深长地看向了远处。那就跟我走吧。话音刚落，他已经向着那火光移动了去。慕容音见状也是惊讶，可莫唐既然如此，他也不好再多说些什么，此时只是答应了下来。几人没一会儿就靠近了火光，走近了才发现，不远处的光亮是一处茅屋发出来的。屋内灯光昏暗，
院子里面的布置看样子这主人是一个猎户。屋内时不时有影子在窗前晃过，屋子的主人还没有休息。烟九军走了一圈后，决定在屋子的顺风口休息，只是这地上已经不安全，他们得在树上休息。一听说要在树上住上那么一晚，白行简的脸瞬间就黑了下来。他可从来没有在树上睡过觉，最重要的是他怕自己掉下来。只是此时他心中虽然百般不愿，可看着莫唐都答应了下来，自己着实是无法拒绝，只能下意识地点点头答应着。慕容音见状，以要去捡点果子吃为由离开，可虽然这么说，燕九军却100个不相信。这么晚了，慕容夫人若是遇到什么危险，只怕我分身乏术。燕九军打心底里抵触跟慕容音在一起，可又担心这个时候他真的出什么事情。